不，那个我觉得双边都有在做让步啦，比如说那个俄罗斯也提出了新的谈判的议程嘛，比如说针对克里米亚还有两个共和国的地位，他希望你承认他独立嘛，这个议题市场已经跟以前不太一样，以前叫去纳粹化，对，那因为去纳粹化不知道它的范围有多大，那知道这个很难谈嘛，所以他现在不提了啊，然后。就是他也提出保证，说他不会推翻乌克兰政府，对，然后不会改变乌克兰的体制，那也没有要占领乌克兰的领土，这个等于是三个保证了，那这三个保证当然就事实上就隐含着他愿意挺泽伦斯基了，只要泽伦斯基愿意坐下来谈的话了啊，那泽伦斯基他也表示这个克里米亚跟两个共和国的地位可以讨论啊，这是第一次等于是。正面回应了，所以今天早上这个两国的外长在土耳其见面嘛，那听说晚上还要加开第四轮，就是原班人马继续在白俄罗斯开第四轮，那我觉得今天如果还是都没有进展，那这样就比较麻烦，因为你等于是一个新的谈判议程的交换意见，那如果有一点点进展，那就表示可以往前走了，因为目前就属于暂时停火状态啊。事实上，不管是因为谈判有进展导致的暂时停火，或者是加开更多安全变道，那个也是要暂时停火嘛，那这个战争就会至少有一些喘息的空间啦，让更多民众可以离开啊，可是如果我认为啦，我认为谈判，可是如果双方都已经有点退让有点松动的话，那今天也很难没有一丝丝的进展和成果吧。我千万，因为真正我们现在只是讲说谈判原则，大家认为这些议题可以谈，可是最后还是要提出具体主张嘛，那这里面就有一些争点啦，坦白说啦，比如说我们随便举例啦，两个共和国独立，那乌克兰就等于割让领土嘛，对，这个乌克兰是绝对不可能接受的啦，我觉得乌克兰没有任何政治领导人可以接受领土割让啊，这个回去没有办法交代啊。而且你可以看到，中国大陆市场已经两次提出哦，他说要尊重主权领土领土完整。事实上，我觉得中国也是有一些地方是支持乌克兰的啦啊。那在这里就牵涉到双方如何来，那怎么谈呢？你就说要两个共和国的独立地位，那又要坚持领土完整，那这听起来是矛盾嘛，那这里面就有没有一个妥协方案呢、就是你可不可以让乌克兰跟这两个共和国建立特别关系，那可是法律上这两个共和国还是属于乌克兰领土，那只是说它的独立地位更强化，那这个就会比较接近叫做明斯克协议的 2.0 版、可是普京愿不愿意我们不知道、所以我就说有争议点啊，可是你如果要硬要照你的版本，那可肯定不会有结果的啦，因为没有一个国家领导人可以说我接受割让领土然后回去都没事了，这个很困难啊。那第二点就是我们讲的那个，因为俄罗斯后来在去军事化的部分他提出另外一种提法啦，讲的比较精确的吧，他说有一些武器你是不是不要发展、对不对啊，不要部署、那这里也有一些具体的问题了，比如说好你不要发展核武，那我如何查核呢、那总要有查核的机制吧、查核的机制就有一些做法了，比如说我是不是驻军、驻军就很争议、我认为乌克兰也不一定能答应，对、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是不是定一个机制，我三个月来看一下，以前美国跟苏联在签那个限武谈判也是这样弄的、就是我去你那边看你也来我这边看这样、所以我说还是要有一些细节啦，就是说你有一些武器你不能发展啦、核武啦、生化武器等等、那如何查核，普丁我觉得碰到一个难题啦，因为谈判这种东西、并不是说你签了协议就结束了、你回去要有能力落实、所以如果泽连斯基失去因为跟你谈判签了之后失去了正当性，他回去搞不定他的政府，那没有人能够落实那个协议啊，所以你谈的就等于白谈嘛、所以这个就是俄罗斯的难题了，就是你俄罗斯自己要想清楚，就你不能太贪心了、甚至有人那边胡扯一通了，说什么
要把那雅努科维奇弄回来。我跟你保证，雅努科维奇弄回来，保证结果一定乱七八糟，因为他就是傀儡政府嘛。那傀儡政府他不管跟俄罗斯怎么签呐、啊，乌克兰内部一定一堆人反对。那到时候就我整天给你搞刺杀啊，给你打游击啊，看你怎么办啊。那表面上你好像有协议，可是那个协议是不安定的嘛。这个就跟阿富汗一样了嘛，阿富汗塔利班就是不认嘛，那结果他就跑到巴基斯坦啊，然后就跟你那个死磕了十年嘛。嗯，那后来美国扶植的阿富汗亲美政府就被推翻了。我觉得俄罗斯如果硬干的话，比如说你什么搞一个傀儡政府啦，跳过泽伦斯基啦，这个行不通的啦。你最终还是要落实到，就是签完协议，乌克兰政府愿不愿意落实？那唯有这样啊，你俄罗斯跟乌克兰才能够好好的走下去了，而且欧美也才有可能取消制裁啊，不然这都是联动的。我跟你讲，你把雅鲁科维奇弄回来啊，我跟你保证，美国的制裁不会取消，对不对？那就一直杠着嘛，所以这个局就还是没有解嘛。所以我觉得现在恐怕是发球权会是在普丁那一边的，因为他让不让啊，我觉得是会是最大的关键、啊。你觉得他有可能再让吗？他不让就不会有结果嘛。嗯，所以我说这里面会有第三方出现嘛，嗯，就是想要去斡旋的嘛，啊，那我认为这里面最重要的就是马克宏啊，嗯，还有中国的、嗯，啊，那中国还没有出手了啊，那马克宏肯定还会继续斡旋嘛，嗯，因为他发现。他斡旋三轮，民调在上升嘛？对，而且他四月要选举了，他也没有别的选择了，所以那基本上我觉得乌克兰会听马克宏的，所以他基本上在俄罗斯会听习近平的吗？相对上，我们当然因为中国坦白说啊，他在慕尼黑安全哦，他在那个欧洲那边他也讲到说要尊重主权领土完整，他已经重申第二次了。王毅又说了几个原则嘛，又重申这一条，那我觉得他大概就看到了乌克兰的困局了，因为没有人能够割让领土了。也许克里米亚可以另外处理，可是这两个共和国，你说要他同意说割出去啊？嗯，我认为现有的领导人做不到，做不到。那所以呢，这看起来还有的谈，所以接下来可能还要谈上个几回合，没一个人说得准。那。中国应该会到最后才出手了。哦，那最后是什么时候叫最后？就是普丁要出现的时候。不，因为高峰会那只是过场嘛。对。那这过程一定是外长谈嘛？普丁要出现，他有可能跟泽伦斯基见面吗？哦，如果要见面，大概就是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，对。嗯，那有这个可能性。不然你要怎么收尾？你总要收尾吧？嗯。你总不能这样继续下去吧？俄乌大战现在还不算接近尾声。不算。不算、嗯、我跟你讲啊、哦、如果出现我刚刚讲的极端局面、啊、就是你跳过泽伦斯基、肯定大乱、嗯、那你战争升级也没用、嗯、那你反正你就是搞你的傀儡政府嘛，那乌克兰人是不会屈服的，不可能、嗯、不可能这样做结局了、嗯、结局最好的状况就是给泽伦斯基下台阶，然后普丁也有所得，然后让那个协议可以执行，然后双方回去都还是领导人，这个是最好的结局了。睡不好免疫力会降低，然后我们说睡觉是美容觉，女生睡不好这真的是不止脾气差，皮肤也会变差。旺旺现在推出了一个新产品叫做梦梦水，独家的配方呢可以启动入睡的关键，怎么买呢？来 QR Code 快点购，扫一下